杨满山，那你不管我家的户口地啦？等锄地的时候，我就回来。那你也不管我了呗？你真狠心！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！这次要走了，你就再也别回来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的事情我也搞不懂，你走吧，我要休息了。那我走了。婶子，婶子，婶子，哎，咋了咋了啊？婶子，崔姐骑着马跑了。黑天半夜的，他能上哪儿去啊？满山呢？杨满山也追我锤姐去了。梁老板，你看，这叫啥事儿嘛？这叫好事儿。这还叫好事儿啊？啊！这一出大门就是无边无际的野地，黑天半夜的遇上狼咋办啊？我也看出来了，满山一走他就不高兴。不高兴好啊。锤锤要是高兴了，那杨满山在你店里就是个过客，有他一个不多，没他一个不少。要是锤锤不高兴了呢，就像何渠人唱的那样，拽住你的胳膊，拉住你的手，不说出个缘由，不让你走。这下明白了吧？年轻人的事啊，不用去管他啊，他们身上有火，狼怕烫嘴，不会吃他们的啊。睡觉去吧。满山哥，那你要是不回来咋整啊？怎么会？有你在，我怎么会不回来？满山哥，看啥呢？我在想我爹呢。等爹走完口外，挣了钱，咱天天吃饺子。山上那落叶。
山花不过了那人呀，人笑人，人笑人。那天啊，我被很多兵追着，我跑啊跑，拼命的跑，后来不小心掉进了悬崖，不省人事。等我再醒来的时候，竟然有个姑娘把我给救了。那姑娘背着我走了好远好远，走到了红鞋店，后来他又跟我疗伤，又叫我骑马。锤锤，嗯，你等我，我一定会回来找你的。嗯，来。小山哥，这个手链送给你，看到它就会想起我，看到它就代表锤锤在等着你。你可一定要回来。孙子啊，你回来。哎，满山啊，上车了，走了。哎，锤锤，我走了。满山哥，早点回来。嗯，等锄地的时候，我就回来了。满山哥，锤锤等着你。秋天。
哥双龙宫门，哎呦那个哎呦那个哎大叔，给你打听个人，认不认识一个叫杨二能的，要去火山村的。哦，杨二能。哎呀，我不认识。你再想想。哎呀，火山，哥，马军。哎，哥，真的是你哥，你咋在这呢？哥，我可算找着你了。马军啊，知道这是胖脑子的地盘吗？差点遇上了，咱们大家都倒霉啊！挺好的，哥。哎呦，行了行了，说两句就行了。老胡，拉着他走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你们先走，我要跟我哥说会话。哎，快点啊，我们在前面等你。哎，老胡，走，走吧，去。哎，挺好的，哥。走，来。想你马志哥啦！看你呆呆的，吐在地里，怕你得了相思病。我这么一喊，就把病给吓跑了。我再往地里一看呀，就剩下你这么一个水灵灵的大闺女喽。马军，哎，快跟我说说，啥时候跟到驼队？嗨，哥，别提了，要是没有驼队，我早就死在沙漠里边了。没事，现在都好了。哎，哥，你咋样？哎，还行。这不，听人说我爹在这边背过炭，我就过来打听打听。那咋样？有消息吗？哎，你呢？干得还稳当吗？嗨，我遇到个小气鬼，他只给一半工钱。不行，过两天我再找个营生。等我赚够了钱，我就自己干。我仆辈儿在家还等着我，我回去娶她呢。见人就问，哎，觉得我妹妹好不好看？觉得我妹妹好不好看？哎呦，我看她是让你给迷住了，让你迷住了，让你迷住了。好好好，我把她迷住了啊！你要不要？我要。哎，我看你跟杨满山就挺好的。不许你瞎说。我谁也不要。马军，哎，跟你说个事儿。哥碰上个女孩，我喜欢她，她也喜欢我。好啊，哎，哥，口里的还是口外的？口外的。哎，叫个什么名字？哎呀，别问那么多。长得好看不？啊，好看就行了呗。哥，等腊月的时候。咱俩回去一块儿把喜事给办了，啊！哥，黄老板让你赶紧走啊！再不走就不要你了，爱要不要？你告诉他，不跟他干了，我跟我哥找他爹去。哎哎哎，马军，出来做事，怎么说不干就不干？快去！哎，普棒不是等着你娶她吗？是啊，那行。哎，哥，等我忙完这一段，我就去看你。哎，啊，走。哎，哎，来，哥，哎，走吧。走吧。哎，马俊，哎，哥，给，拿着。哥，我不要，我有钱。哎，我拿着，哥还能去挣。行，哥，多保重。哎，都去找你啊。走了，哥，好好干啊！我真想到口外去，看看我爹他们是咋受苦的。哎，这可是瞎说呢，咱们这里的人哪有个女人走西口的？老一辈人缠着脚也走不了，
咱们这一辈呀，缠了又放，也走不了多远。那走口外，又是过黄河，又是过沙漠的，那一路上还有饿狼、土匪、部队。我想呀，没等到了红鞋店，咱们这帮人呀就被抢了、害了、糟蹋了。去，净瞎说。那人家红鞋店的红鞋嫂和锤锤母女咋就活得好好的？难道口外就没有女人啊？那些女人就不用活了，都被抢了、害了、糟蹋了。看清楚了吧？看清楚了。是不是侯老板的驼队？是，都拖着货。好，那你自己看看周围有没有王府的剿匪队。大哥，没有王府的剿匪队。好，兄弟们，听我的口令。啊！啊！真他娘累！哎，老大，老大，你看，那不是在红鞋店揍过你那小子吗？给我砍了他！马军，有土匪！上啊！土匪！马军！是我大哥的声音，就土匪哪儿呢？就土匪，马俊，你不能去，他们人多。你个愣头青，交给我，不能去。大哥，快，双子，吹号，吹号。真是冤家路窄，咱们又碰面了。兄弟们，给我砍了他！一刀两断，两刀四断。你啥意思？上啊！上啊！砍他！砍他！呀！你有铡刀来铡我呀？啊！活够了哥，
大哥，不好，王府的剿匪队来了，我们快撤吧。走，撤，撤，撤。马山子，马志远，这里到处都是土匪啊，快快回吧。哥，你在哪儿啊？哥，你放心吧，肯定活着呢。走吧，回吧，爸。橘子，和侯老板发话准你假，回去看看吧。啊，没事，回也行，不回也行。哎哥，回家看看吧，问个老人好啊。哎，你别动。哎，我这有块银元，是吧？别空着手给家里边买点东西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吴大叔，这马山哥给过我钱，还有我舅。可惜我马山哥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依我看，你那个哥哥是吉人自有天相，不会有事的。啊，你把这个钱拿着，是吧？给家里边多买点东西，他们高兴了，我们脸上也光彩啊。是啊，是吧？那行，那等我从家回来，给你们带好吃的啊。哎，好，我娘做饭最好吃了，她蒸那个面人儿跟活的一样，皮是皮，眼是眼的。让你妈给我捏一个，我要个女娃，还女娃？哎，给我捏俩。他的伤很重吗？嗯，要不是王府剿匪队去得早，恐怕早被打死了。抓着那个胖脑子没有？跑了，没抓着。哼，我迟早得宰了他。哦，对了，谁给满轩看病呢？是博尔执金氏正宗正骨十八套老人。杨先生，二奶奶看你来了。哎，别起来，躺着。你有伤，不必拘于礼节啊。谢二奶奶。哟，胳膊还疼吗？不疼了。八太老爹医术好，震完骨，拿酒一擦，就真的不疼了。八太老人呢，是我们全鄂尔多斯啊最好的正骨师，他治好的病人呢，比沙湖宴呢还多。阿丽玛，扶老人去歇歇去。哎，是。嗯。满山，你跑到那儿去干什么去啊？那是土匪出没的地方。我路过那儿，正不巧就碰上胖脑子。你没跟梁老板在一起吗？我前段时间单独出来找我爹去了。二奶奶。嗯。我有句话想问你，行吗？问吧，十句八句啊都行。你们先下去吧。安奶奶，我听口外的人说，
在口外老有个女人缠着我爹，你知道这件事吗？这件事我爹做的真不好，我娘在家里眼巴巴等着他，他就是不回家，他怎么可以在口外找女人呢？二奶奶，你知道那个女人到底是谁吗？哎呀，你不要胡思乱想了，好好养伤啊。掌柜的，您来点什么？我随便看看。哎，您是给自己买还是给家眷用呀？哎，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哦，这个十二块大洋。啊？哦不不不不，我再看看。哦，这个便宜，这个就要八块大洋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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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看看。掌柜的。您要是诚心买呀，这个便宜，这个呀就要一块大洋。就要它了，给我包好。您拿好。哎。哥嘛，你从口外回来了呀？哎哎，统领。哎，马驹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跟驼队刚到城关，还没回家呢。啊，前些日子你娘还在我家住了几天呢。我娘咋会住你家呢？是不是村里出事了？哦，没事没事。哎，我刚收好摊子，去我家坐坐呗。哎，走吧走吧，马驹哥，帮我推推车去我家喝口水，以后来城里呀，还有个歇脚的地方。行，走吧，好，走。大虎，大虎，快带我走！大虎，你是大虎。你看，我给你带吃的。虎爸，不是，啊，你是大虎，啊，大虎，大虎。桃花姐，婶子，我进去看看他。你不要进去了，他看见人更疯的厉害了，又抓又咬的，拦都拦不住。累了吧？不累。哎，这就你家了？哎，对。走。哎，慢点。没事。你先看吧。哦，我来吧。哎，放这儿。啊。好嘞。哎。红柳。啊？你家这院子，该修修了吧？咋会烂成这样呢？我家没强奸男人，没人修。马驹哥，哎，坐。哎，我给你倒杯水。没事。红柳，谁来了？是搬砖的汉子吗？爹，是个过路的，喝口水。哎，红柳。啊？搬砖汉常来你这儿啊？谁敢来我这儿呀？要让我男人见到了，准打断他的腿。你已经有男人了。别问红柳，咱俩可是小葱拌豆腐，一清二白啊！我走。哎，瞧把你急的，我逗你玩呢。眼下我不还没嫁人吗？不过再过一两年，肯定有人娶我，到时候我就成为别人的老婆了。哎，我要找就找个气量大的，要是气量小的话，一见到你不提起撬把就打呀。哎，马驹哥。你说你会怕他吗？他敢，我闪死他！我。哎，马驹哥，你刚刚去金店干甚啊？那可不是咱们穷人能去的地方。因为
我给厨房买了点东西。哎，帮我看看。哎，咋样？哇，真好看！还是走口外好，走口外能挣大钱。马吉哥，你真有本事。嗨。哎，洪亮，你戴上看看。哎。哥，你别老看我，我又不是普班，人家爹娘俱全，生下来就是享福的命，哪像我娘死爹活着。哎，不说了，人比人活不成，毛驴比马还骑不成呢。给你拿好了。马驹哥。哎，你进来。我马驹哥，这是我爹的干净衣服，你进里屋洗洗澡，把衣服换了。我还我什么呀？你这个人，你闻闻你身上的味儿，还能见人吗？快去吧。驹哥，哎，你把衣服扔出来，我帮你洗洗。哦哦哦！哎，洪柳。哎，哎，这缸可真不错，从哪儿弄来的？哦，这是新来的金芝士琢磨出来的。他是南方人，爱干净，如今啊，凡是在县衙门当差的都得买缸洗澡呢。哦，哎，这缸要是运到口外肯定能赚钱。这还得运呢，我爹说口外的陶色号就能烧成瓷呀，你去了以后照这样子烧不就行了。哎，马驹哥啊，你不要偷看我晒的小东西。
哥，马志哥。三哥，你真的要走？嗯。好吧，一路小心，我就不送你了。嗯。你替我谢谢二奶奶。你就不谢谢我？谢谢。你还真谢呢。哎，你走了以后可别忘了我。走了。都带了，还有醋、酸辣腌菜。山西老乡爱吃醋，啥时候都离不开醋胡子。就是阿妈，他们山西人啊，吃醋跟咱喝水似的，咦，想想都酸死了。好了，走吧走吧啊！那我们先走了。哎，走，二娃。好嘞。有了走那一日开了口啊，你。不怕脸红来，我也不害羞啊。你来吃那哥哥我的彩虹红啊，哥来哥我亲亲你那嘴彤彤啊。咦，马志哥，你从哪冒出来的？嘿，哎呀，二诺诺啊，你是从哪儿变出来的？我是从土里钻出来的。嘿，孙悟空啊你！哎，二诺诺，你告诉我，蒲棒也在家吗？在，他出去看疯子，刚回去。哦，那你呀，小孙悟空，在这儿好好变啊！水水姐，你说这口外这么大，他上哪去找呢？再大也得找啊，一个人总不能没爹吧？我就没爹，我一出生我爹就死了。我也没爹。蒲棒，蒲棒，蒲棒，马俊哥，你咋这时候回来了呢？啊。我姑呢？我刚路过这儿，我下来看看你，还有我舅妈。我天天念叨你，你回来也不说先回去看看。走，进屋歇会儿。哎，不是，我舅妈呢？我们到地里干活去了。啊。虎爸，你不问问我为甚先来看看你？为甚呀？我在外面天天想着你，就想早点回来见到你。你可倒好，跟木头人一样。还问我为甚？你说为甚？蒲爸，给。是谁呀？看看。是项链，真好看。蒲爸，来，哥给你戴上。真好看，蒲爸，走，跟我回家看我娘去。你，哎，你看那是谁来了？
哦，是杨满山。杨满山，找到你爹了吗？哎呀呀，满山，回来了。常言说得好啊，远亲不如近邻啊。往后有啥事儿，喊我一声就行了啊。哎，麻烦，把老三还给我。满山，你别急嘛，那后生聪明伶俐，不会有事儿的。满山，我跟你们家老三，我们俩没有过节。爸爸，停车。三清四料五明六。哎呀呀，你陪我酒。满山哥。汗珠珠洒满天涯路，泪干打儿满多了不多口。梦里我攥紧妹妹的手，我的心口正红花更在哥哥身左右，祖祖辈辈走呀走心口啊，当你盼你呀熬白后路上一步一回头，咽下了千般苦楚，磨碎了多少的春秋，年年岁